李显龙总理表示，以色列和哈马斯近期的敌对状态引起深切关注。总理说，以色列有权自我防卫，但在过程中必须遵守国际法，包括战争法和国际人道法，并尽最大努力保障平民的安全。来看本台特派记者洪宝玲从沙特阿拉伯利雅得发回来的报道。李显龙总理在亚细安海湾阿拉伯国家合作委员会峰会上发表讲话时指出，欧洲的战争持续，没有明确的结束迹象。以色列和哈马斯又爆发敌对冲突，中美之间则出现猜疑和不信任的关系。总理说，在同海合会的双边合作中，亚细安一向来都推广一个开放和具包容性的区域结构，而这次的峰会是一个及时的机会，可提升同重要且志同道合伙伴的合作。总理表示，今天通过的联合声明及合作框架，同亚细安印太展望提出的优先事项相互吻合。李总理提及两方面，第一是贸易与投资。他指出，我国提议重新评估和提升新加坡同海合会的自由贸易协定，以应对全球经济的快速发展。第二是脱碳方面，总理说，全球对包括氢气在内的低碳解决方案有着巨大需求，可利用海合会的专业知识和投资来支持亚细安的区域电网愿景。在利雅得召开的亚细安海合会峰会是来自两个区域领导人的首个峰会。海合会的六个成员国分别是巴林、科威特、阿曼、卡塔尔、沙特阿拉伯和阿联酋。新传媒新闻记者洪宝玲，沙特阿拉伯利雅得报道。